谢谢。现场来点热情的尖叫声，好不好？谢谢谢谢谢谢，大家好，我是沈建豪，好帅。哎，这时候不能笑，这时候应该要有掌声，好不好？再一次，大家一起来讲。大家好，我是沈建豪，好帅。这么变小厉害吗？好，谢谢谢谢，真的很开心哦，今年可以再来到我们正声的电台邀请，然后建豪来这边演唱我的好声音给大家听哦，真的是非常的感谢，而且很感动，在看到现场满满的人啊，建豪本身嘛是在地高雄囡仔，所以在我们高雄这边唱歌其实多了一份在地的亲切感，这样真的非常开心，再次谢谢大家，谢谢。现场有没有建豪的粉丝在现场？有没有？尖叫声来一下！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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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们，谢谢你们。好，接下来我要带来这首歌啊，这首歌其实我已经很久没有唱了，不过今天看到满满的这么多人来听这么多歌手的演唱会哦，那我今天要特别带来一首我自己对我意义很重大的一首歌哦，那这首歌呢？从小到大是我比赛的歌曲，然后这首歌曲其实为我们家增添了很多电器，比如说电视、电冰箱、冷气、洗衣机，都是从这首歌得名。然后，那些东西干鸡毛哥在用呢，有没派呢？就是小时候得奖的时候，然后就是得了这些东西。那我今天特别带来这首歌，要献唱给大家听，这样子。不过我相信，我今天唱完应该是没有这些电器用品嘛。不过我今天唱完可以得到现场所有你们的掌声，我就很开心的。那这首歌其实大家应该都有听过，这首歌叫《酒干倘卖无》。那大家比较熟悉应该是听过国语版的，不过建豪今天要带来这首《酒干倘卖无》是台语版的，大家应该比较少听过。那在这边献给大家，酒干倘卖无，谢谢。也袂天光就起床，七早八早就出门，透风落雨也无分，拢是为着要顾三顿，是地有是路的。一个人做工课，赚钱是无我多，日子有较歹过，不管路路不要紧，家家户户甲探问。海当有啥人有存？中气摇来嘛要予阮，若是有你真多，生活是无问题。虽然是无我多，日子。也是会直过。首先我。有
自是伫个厝内，不管是在欠钱，有时甲人招起来过日子，有时总甲嘛面反青。手竿啊通买无，手竿通买无，手竿啊通买无，手竿通买无，手竿啊通买无，手竿通买无，手竿啊通买无，也袂天光就起床，7早8早就出门。头风落雨也无远，拢是为了要落三顿。一家有时无闲，一个咧做歹货，但其实无偌多，你只有通过。不管路路远也近，家家户户甲窗门，害人有啥人？日子越来嘛要好运，手竿通买无，手竿啊通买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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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谢谢，我是沈建豪，谢谢，谢谢，感谢沈建豪，好帅哦！我的天，唱歌又好听，掌声再热烈一点，谢谢建豪，谢谢。